Hello， 大家好呀，英语小 A here。今天我们要讲的这个故事呢，叫 Pigs Make Me Sneeze。我们看这个封面，小象的手里拿着一个像是抹布，拿着一个布，然后呢有点皱眉头了啊。然后他还指着谁？指着小猪，然后小猪呢也指着自己。发生什么了呢？那么 sneeze 是什么呢？sneeze 就是阿啾。打喷嚏，所以这个题目的名字就叫小猪让我打喷嚏。我们来看，小象坐在这里好开心，他扭头一看，谁来了？小猪来了。小猪翻了个跟头，就喊道 Gerald， 小象 What do you want to do today？ 你今天想要做什么呀？小象两个手搓一搓，好期待呀。I want 还没说完呢，小猪说 Yes， 想要啥呀？然后小象他想干什么？我们猜一猜啊。然后呢，小猪就问他 A what？ 什么呢？然后他声音更大了，然后整个身体还向后仰，说你们觉得他要干什么？对，我们看小猪怎么猜的哈。一个什么呢？ A ball， 一个球。 A swim， 想游泳。 A hat， 一顶帽子。然后小象啾，这一个大喷嚏把小猪吹到了好远好远，所以他是打了个喷嚏，对不对？阿啾叫 sneeze， 就是喷嚏啊。这个喷嚏的力度非常之大，我们看这个啾好大的啊，后面还有3个感叹号。然后小象sniff 叫吸了一下鼻子，就是我们一般打完喷嚏之后就会对吧，用手捂着鼻子，然后呢这样抽一下吸一下鼻子。然后呢小猪躺在了地上，头上还冒星星呢，还晕着呢但是呢他还是不忘记去关心小象。他说 Are you okay？ 你还好吗？小象说 I do not know， 我也不知道，这话还没说完哈，小猪还没站起来，没站稳当呢，然后啾又打了个喷嚏，把咱们小猪又吹得翻了个跟头。这次小猪直接跪在了地上，头上又冒星星了。I cannot stop sneeze， 话还没说完哈，然后啾又打了个喷嚏然后小猪又被吹倒了。sneezing， 这句话说完了哈。I cannot stop sneezing， 我停不下来呀，这喷嚏打的。Oh no， 天哪，小象好害怕，为什么？ What if 要是什么呢？他越来越害怕了。What if pigs make me sneeze？ 要是猪让我打喷嚏，这可咋办呀？小猪有点不明白，什么意思呢？然后啾又打了个喷嚏，这下把小猪吹得好高好高，对不对？小猪呢躺在了地上，屁股都撅起来了。他说 What if you try to sneeze more softly？ 你要不要打喷嚏打得温柔一点呀？你打喷嚏不要紧，我受罪呀，是不是？小象道歉了，说 Sorry， 不好意思。 But if pigs do make me sneeze， 但是呢，如果确实是小猪让我打喷嚏的话， Then I cannot be near you， 那我就不能离你那么近了。这也就是过敏，对吧？遇到什么东西就会打喷嚏，那肯定就是过敏咯。我们要离过敏的东西要远一点，对不对？ Then we cannot be friends， 那这样我们就做不了朋友了。越说小象越伤心。 Then we must be apart forever， 那我们就要永远永远的分开了。说到这里，小象伤心的哭了。小猪呢挠了挠头，这是说啥呢？小象这个时候好伤心啊，看他委屈的小眼睛，嘴巴都这样了啊。But Gerald， 但是呢，小象，话还没说完，小象说 No， do not speak， 不要说话。It is too late， 太晚了。
又没说完呢，啾，很温柔的打了个喷嚏啊。Oh, goodbye. 小象伤心的走了。他低着头，驼着背。A little bit sad, 有一点点的 sad， 对不对？然后小猪说 Gerald, 小象。然后呢，这是个什么？ A cat, right? Maybe a doctor. 我们看他身上他的脖子上戴了这样的一个医生才会戴的听诊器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猫我们猜测它应该是一个什么？ A doctor, right? 一个医生啊。感冒咳嗽了，我们要去 go to see a doctor, right? Perfect. 然后小象呢垂头丧气的过来了，边走还边sniff 吸溜着他的鼻子。然后呢医生就问小象，Are you okay, Gerald? 你还好吗，小象？小象说 No, I am not okay, Dr. Cat. 我们都猜对了哈，他确实是小猫医生。小象说我不 OK 我不好。Pigs make me sneeze. 然后他生气的说道，小猪让我打喷嚏。把小猫吓一跳，这尾巴都炸楞起来了啊。然后他说 And Piggy is a pig. 那小猪，我的好朋友小粉猪，它是一只猪。好伤心。这个时候我们来看Dr. Cat 在拿什么东西，对不对？是个什么？口腔测温计，对吧？给他测一下他的体温啊。Piggy is also my best friend. 小猪还是我最好的朋友呢。说完这句话之后，又打了个喷嚏，嘴巴里面的测温计也喷出去了，把小猫也震得老高。Oh, great. Now cats make me sneeze too. 这下可好，连猫也让我打喷嚏了。Thud. 他就蹲在了地上，捂着小脸，他砰一下跪到了地上。天哪，他好伤心呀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来看小猫甩了甩这个体温计，它先是看完体温计之后甩了甩，对吧？让这个温度回到了原点。其实我们能够观察到左边这个体温计呢，它的红色是比较长的，对吧？也就是我们量体温的时候会有一个红色的线。这个时候呢再甩回去，就是小猫已经知道它的体温了。然后小猫说什么呢？I do not think pigs make you sneeze. 我觉得呀，不是小猪让你 sneeze 喷嚏啊。I do not think cats make you sneeze. 猫也不会让你打喷嚏。I think you have a cold. 他怎么了？ Have a cold. 感冒了，对吧？医生给他下诊断了就是你感冒了。然后小象 A cold. 感冒了You are sick. 你生病了小象好开心。I am sick. 他为什么开心呀？你们猜一猜。对了，因为他又能和小猪做朋友了，对不对？Oh, thank you, doctor. 说着紧紧地抱住了 Dr. Cat, 抱住了小猫医生，说谢谢你。Piggy, Piggy, great news. 他蹦蹦跳跳的就去找小猪，说小猪，小猪，有个好消息。然后小猫都被震倒了I have a cold. 我感冒了。然后小猪这个时候怎么样？小猪一直在拿纸巾，擦鼻子呢，是不是？然后他说 I have a cold. 我感冒了。小猪说什么？ Good for you. 好吧，好吧，挺好的。Okay, the end.